山顶上最令人震惊的10个发现，珠峰意外捕捉的恐怖画面，在巍峨的山巅，探险队和科学家们始终渴望着冒险，但这些地方也隐藏着许多毛骨悚然的秘密。从珠穆朗玛峰顶端的坟场，到帕托姆斯基火山的古老祭祀，极端地理环境中令人震惊的发现，每一个都揭示了人类文明最难以理解的神秘现象。今天，跟随院长一起来探讨这10个山顶上最可怕的惊人发现吧。第10名，火木乃伊。当你踏上攀登卡巴扬山的征途，或许心中充满了对壮丽风光的向往。然而，在这座神秘的山脉中，等待你的不仅仅是大自然的馈赠，还有一段关于火木乃伊的惊悚传奇。火木乃伊又称卡巴扬木乃伊，是菲律宾北部本格特省的一种独特文化遗存。这些木乃伊的制作过程充满了神秘与诡异，让人不寒而栗。患上绝症的老人在生命即将终结之际，会选择喝下高浓度的盐水，加速体内水分的流失，让身体逐渐脱水。这一过程仿佛是对生命最后的告别，也是对死亡的一种静默洗礼。当死亡降临，逝者的身体会被仔细清洗，摆成盘腿坐姿，然后置于火旁开始慢烤。火焰逐渐温暖着冰冷的遗体，皮肤和肌肉在火焰的烘烤下逐渐干燥。这一场景既庄严又诡异，而最令人毛骨悚然的，莫过于将烟草烟雾吹入逝者的嘴中，那烟雾穿喉入腹，彻底干燥体内的器官。这一步骤仿佛是对逝者灵魂的最后一次抚慰。完成烘烤和烟熏后，逝者的表面会被涂上一层特制的草药，这些草药既能防止腐烂，又能使逝者在风吹日晒中得到修复和保护。最终，逝者会被放入松木棺材，安放在山洞的隐秘角落，与山川融为一体，仿佛依然在守护着他们的家园。然而，这份宁静与和谐在20世纪初被西方探险家的发现所打破。随着卡巴扬木乃伊逐渐为外界所知，盗墓灾难接踵而至，大批盗墓者涌入本格特省的山林，不少洞穴中的木乃伊被破坏，甚至被盗走，在国际黑市上被当作奇珍异宝贩卖。这一行为不仅严重破坏了当地的文化遗产，也深深伤害了当地社区的感情。为了保护剩余的遗体，菲律宾政府和国际组织联手将这些木乃伊列为世界最濒危的文化遗产之一。1998年，世界古迹基金会启动了紧急保护计划，封闭了洞穴入口，以遏制盗墓行为。如今，仍有数十具火木乃伊隐秘在山洞深处，它们的确切位置已被当地政府当作最高机密加以保护。尽管火木乃伊所遭遇的损坏已无法完全弥补，但他们的故事依然在历史的长河中回响。或许在下次你攀登高山，进入某个幽暗的洞穴时，会有一双空洞的眼睛注视着你，等待着你去揭开那尘封千年的秘密，这扇通往时间深处的窗，让我们在瞬息万变的现代世界中，依然能够感受到历史的厚重与深邃。第9名，致命勃朗峰。勃朗峰，这座耸立于法国与意大利边界的巍峨巨人，作为阿尔卑斯山脉的最高峰，其海拔达到了令人瞠目结舌的4810米，犹如一把通往天际的白色阶梯。然而，这座象征着自然雄伟与人类坚韧的山峰，背后却隐藏着无数不为人知的致命陷阱，因而成为了欧洲最致命的山峰之一。每年约有100名登山者在勃朗峰上失去生命，仅在2024年8月，就有2名西班牙兄弟在下山时遭遇意外，紧接着又有4名登山者确认遇难，此外还有2人失踪。尽管珠穆朗玛峰的高度是勃朗峰的2倍，但在勃朗峰上遭遇不幸的概率却远高于珠峰。勃朗峰的经典攀登路线被称为死亡走廊，在这里，坠石与冰块随时可能无情落下，给登山者带来巨大的威胁。令人震惊的是，超过80%的意外事故发生在没有雇佣专业向导的业余登山者身上。许多人抱着勃朗峰并不难爬的侥幸心理，贸然出发，却最终迎来了意想不到的悲剧。除了险峻的地形，勃朗峰的恶名
还源于其难以预测的天气。在这里，原本晴朗的早晨可能在几分钟内被暴风雪、刺骨的低温以及笼罩山体的浓雾所取代。在能见度极低的环境中，登山者的身体会迅速被寒冷侵袭，最终迷失在冰冷的死亡之境。近年来，全球变暖导致永久冻土层的融化，使得山体的岩石结构变得更加不稳定，滑石事故频发。2022年夏季的高温和干旱更是加剧了这一问题，冰川如同破碎的镜子，裂缝随处可见。登山者在其上行走时，仿佛随时会坠入万丈深渊，令人心惊。尽管勃朗峰的致命性让人心生畏惧，但它也不乏奇迹的故事。2013年，一位法国登山者在攀登途中意外发现一个装满宝石的盒子，价值高达34万美元。许多人认为这些宝石来自1966年坠毁的印度航空航班，然而这位登山者最终选择将这些珍宝上交，以表达对逝者的敬意。总体而言，勃朗峰的危险与神秘并存，吸引着无数勇敢的登山者前来挑战。每一个攀登者在这座山峰上，既有可能找到属于自己的英雄时刻，体验征服自然的荣耀，也可能在瞬间遭遇无法逃脱的悲剧，感受生命的脆弱。在勃朗峰的山顶，征服与失败、荣耀与死亡之间的距离，永远只在一线之间，令人深思与敬畏。第8名，卡尔福洞。隐藏在英国戈尔半岛险峻的海岸线中的卡尔福洞，是一个充满神秘色彩的洞穴。它不仅深藏于海岸岩石的裂缝中，还被一堵约19米高的石墙封闭，墙面开着几个奇怪的窗口，仿佛在刻意阻挡外界的窥探。这一切都为卡尔福洞增添了几分神秘感。关于卡尔福洞，流传着许多无法证实的传闻，其中最广为人知的莫过于18世纪的走私活动。据说，卡尔福洞曾是走私头目约翰·卢卡斯的秘密基地。彼时的戈尔半岛，由于崎岖的地形和隐秘的海湾，成为了走私活动的温床。传闻中，卢卡斯在这里存放了各种非法货物，酒、香料和珠宝数不胜数。更有甚者，他还挖了一条可以让马匹通行的隧道，连接着他的其他基地，以便在紧急情况下迅速逃离。除了存放赃物的功能，卡尔福洞的名字实际上源自古英语中的鸽子。有人猜测，这个洞穴曾是走私犯利用鸽子传递信息的地方。鸽子通过飞回洞穴，向同伙发出货物抵达或官兵巡逻的警告信号。尽管这一传说听起来更像是浪漫的想象，但人们发现这个洞穴确实曾被用作鸽舍，这让洞穴的历史更加扑朔迷离。然而，真正的探险者知道，想要一探卡尔福洞的内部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这个洞穴藏匿于半岛的悬崖下，仅在潮水退去的时候短暂开放。如果掌握不好时机，洞口便会被汹涌的海水封死，探险者可能会被困在洞中，无法脱身。即使成功进入洞穴内的环境也充满挑战，狭窄的入口、湿滑的岩壁以及昏暗的光线，让人几乎看不清脚下的路。空气中弥漫着海鸟和蝙蝠的气息，墙壁上布满鸟粪和苔藓，处处透出一股阴森的气息。即便你能成功穿越这个洞穴，传说中的金银财宝早已随时间蒸发殆尽，最终你所得到的只是一个被遗弃的空间和被遗忘的历史。在潮水退去的短暂时刻，站在洞口前，时间似乎停滞，海风呼啸，耳边仿佛传来远古的低语，讲述着那些早已消失在历史中的故事。卡尔福洞或许是个谜，但它的存在本身正是对探险精神和好奇心的最大呼唤。无论历史的真相如何，这个神秘的洞穴都吸引着无数勇敢的灵魂去追寻那埋藏在时间深处的秘密。第7名，失落战场。在巴布亚新几内亚的欧文斯坦利山脉深处，隐藏着一个鲜为人知的二战遗址——伊苏拉瓦战场。这片战场在1942年曾是澳大利亚军队与日本军队在科科塔战役中激烈争夺的重要据点，双方为争夺这一战略要地展开了惨烈的战斗，而伊苏拉瓦正是冲突最为激烈的地方。
战争的残酷在这里展现得淋漓尽致。1942年，日军试图通过科科塔小道对澳大利亚发起攻击，而伊苏拉瓦恰恰是他们必须攻占的前哨。尽管伤亡惨重，澳大利亚军队仍在这里顽强抵挡住了日本军队的猛烈进攻。科科塔战役的胜利被认为是太平洋战争中澳大利亚的一次重要战绩。然而，战斗结束后，当地的阿罗拉族人对这片土地怀有深深的敬畏，多年来没有人敢轻易涉足。随着时间的流逝，这片战场逐渐淡出人们的视野，直到2010年，前澳大利亚陆军上尉布莱恩·弗里曼带领探险队进入这片区域，曾经沉睡的战场再度回到了聚光灯下。一时之间，伊苏拉瓦战场成为了历史学家、考古学家和游客关注的焦点。在这片古老的战场上，人们发现了生锈的武器、废弃的设备，甚至还有阵亡士兵的遗骸。多年过去，那名日本士兵仍静静坐在树下，残破的军装包裹着他曾经的身体，手中紧握着战斗的武器。时间仿佛在那一刻停滞。令人玩味的是，失落战场的重新发现，意外地推动了周边的经济发展。自2002年科科塔战役60周年纪念碑落成以来，已有超过5万名澳大利亚人踏上了这条小道，这让部分人开始质疑伊苏拉瓦战场是否真的失落。一些历史学家指出，事实上，当地村民早已知道这片战场的存在，甚至在弗里曼的探险之前就曾带领游客参观过战场上的遗留武器和装备。这也许是一场借助历史进行的营销。尽管围绕着伊苏拉瓦战场的发现存在诸多争议和现实考量，这片土地的故事依然充满深沉的力量。即使那些战斗的痕迹终将被丛林完全覆盖，那些无名士兵的故事与牺牲也永远不会被彻底掩埋。伊苏拉瓦战场不仅是2战的历史见证，更是人类勇气与牺牲的永恒象征，值得我们铭记与反思。第6名，普雷贾马城堡。坐落于斯洛文尼亚崎岖崖壁之上的普雷贾马城堡，以其独特的姿态傲视群山。它宛如大自然与中世纪工匠们合力完成的一场魔术，一半藏身于岩壁，一半矗立于山巅。这座建在123米高天然石拱下的城堡，既展现了卓越的军事智慧，也流传着无数神秘的传说。普雷贾马城堡的历史可以追溯到1274年，悬崖与洞穴为其形成了一道天然的防御屏障，使得它在历史上以易守难攻而闻名。然而，真正让这座城堡声名鹊起的是一位名叫埃拉泽姆的骑士。15世纪的埃拉泽姆是一个非常有个性的人物，他与哈布斯堡王朝展开对抗，因杀掉了一名帝国指挥官而遭到报复。哈布斯堡军队随即对普雷贾马城堡展开了长达1年的围攻，但埃拉泽姆可不是个好对付的对手。城堡的最大秘密是隐藏在其背后的一条秘密通道。每当敌军以为快要将埃拉泽姆困死时，这位聪明的骑士总能神不知鬼不觉地补充食物与武器，甚至发起反击。可惜，埃拉泽姆的传奇故事最终没有逃脱宿命。在这个传说中，他在上厕所时被一发炮弹击中，结束了他的传奇生涯。这一令人哭笑不得的结局，至今仍让人津津乐道。尽管历史学家对其真实性仍存疑问，除了埃拉泽姆的传奇故事，普雷贾马城堡的另一个魅力来自于其内部的洞穴系统。整个城堡背后依托着长达14公里的天然洞穴，洞穴共有4层，内部错综复杂，留有从石器时代到古罗马时期的历史印记。看起来，这里不仅是埃拉泽姆的秘密通道，还曾是早期居民和战士们的避难所。如果你有幸来到这里，可以亲自探索约700米的洞穴。需要注意的是，这里流传着许多关于幽灵的故事。许多人声称在城堡深处听到过莫名的脚步声，当地传言这可能是埃拉泽姆与其他士兵的灵魂。但即便你对超自然现象不感兴趣，城堡中世纪的生活展览同样值得一看。装备齐全的骑士盔甲，各种古老的武器，带有原始刑具的折磨室，每一处细节都让人身临其境，仿佛回到了那个
混乱而充满斗争的时代，普雷贾马城堡不仅是历史的见证，更是探索人类勇气与智慧的绝佳场所，吸引着无数游客前来探寻它的奥秘与魅力。第5名，山中守护者。雪阳山综合体位于美国科罗拉多州，是一个神秘而富有历史意义的军事基地。它的秘密不仅在于其坚固的花岗岩外壳，更在于它所代表的冷战时期的力量与隐秘。1961年，在美苏紧张对峙的背景下，美国政府急需一个坚不可摧的军事指挥中心。科罗拉多的花岗岩山体正是这样一个理想的选址。这里既坚硬又偏远，便于防守。经过6年的建设，雪阳山综合体终于在1967年正式完工，耗资约1.424亿美元，折合今天的价值大约为7.6亿美元。建成后的综合体深埋在海拔约610米的花岗岩山体之下，覆盖面积约2公顷，由15栋3层楼的建筑物组成。在其辉煌的年代，这里曾是北美空防司令部和美国太空司令部的总部，负责通过全球预警系统监测导弹、太空系统及外国飞行器的活动。这个军事要地的防御能力令人叹为观止。想象一下，这座地下城堡能够承受30兆吨级的核爆炸，其威力相当于当年在广岛投下的原子弹的2000倍。其防爆门重达25吨，同时配备特殊的过滤系统，能够捕捉空气中的化学、生物、放射性和核污染物。此外，综合体内还有自己的电力厂、供暖和冷却系统以及水源供应系统，能储存560万升和1700万升的水，确保在各种紧急情况下的自给自足。一旦发生核灾难，雪阳山综合体可以容纳多达800人，与外界完全隔绝，维持长达30天的生活。更令人惊叹的是，这座堡垒还安装在一个巨大的弹簧系统上，1000多个巨型弹簧支撑着整个建筑群。若发生地震，弹簧会立即吸收震动，确保建筑物不会移动超过2.54厘米。也就是说，无论外界发生何种天翻地覆的情况，雪阳山内部的生活都能保持稳定。在雪阳山综合体内，生活条件相当完备，除了基本的医疗设施和餐厅外，还设有健身中心和休闲娱乐设施，例如篮球场和沙滩排球场，为驻守在此的人员提供了便利。此外，综合体外部还有停车场、消防站等设施，以确保整个基地的日常运转。尽管如今雪阳山综合体的主要指挥功能已迁至佩特森空军基地，但整个综合体仍作为备用指挥中心，承担着重要的训练和备份任务。面对未来的不确定性，雪阳山始终是美国国防体系中的重要一环，保持着高度戒备。这座坚固的堡垒不仅是历史的见证，更是现代军事战略中的关键一环。第4名，达维利斯洞穴。深藏于雅典以北的潘德利山脉腹地，达维利斯洞穴如同一个守护着古老秘密的神秘之地。这个洞穴自古以来便频繁出现各种超自然现象，例如电子设备在洞内失灵，指南针失去方向，甚至水流的方向也会突然逆转。时而在洞中传来的怪异声音和难以解释的幻影，更是为这个地方增添了几分诡异的色彩。更令人费解的是，洞穴的墙壁上刻有许多19世纪和20世纪早期英国作家的名字。尽管这些刻痕已在时间的流逝中变得模糊，但它们似乎都在无声地指向一个共同的观点：达维利斯洞穴曾是某种神秘活动的据点。谈及达维利斯洞穴，其名称实际上源自19世纪一位臭名昭著的强盗头目达维利斯。传说他与强盗团伙常在深山中神出鬼没，四处恐吓当地居民。他们将抢劫得来的财富藏匿在洞中，并利用复杂的地下隧道逃避官兵的追捕。更有传闻称，达维利斯与一位法国贵妇有染，而这位情人就住在附近的豪宅里。达维利斯通过洞中的秘密通道往返于两地，仿佛一名幽灵。然而，达维利斯洞穴的历史实际上远比这些传说悠久得多。早在公元前5世纪，
希腊人在附近开采大理石时，便发现了这个神秘的洞穴。考古学家在这里发现了许多古代祭祀的遗物，尤其是与冥神哈迪斯有关的物品。从那时起，古希腊人便将这个洞穴视为神圣之地，专门用来祭拜潘神和其他自然女神。如今，达维利斯洞穴依然吸引着无数探险者，无论是关于强盗达维利斯的传奇，还是古老的潘神祭祀，亦或是那些神秘的现代现象，这个洞穴永远充满了无法抗拒的魅力。每一个来到这里的人都似乎能感受到那份穿越时空的神秘与吸引，仿佛在诉说着未被揭开的历史和不可思议的故事。第3名，亘古山名。在怀俄明州风和山脉的冰雪之巅，一系列古老的山地村落正在打破我们对史前人类生活的固有认知。汾河山脉是个荒凉且常年积雪的地方。想象一下，在海拔超过3000米的山脉顶部，空气稀薄，气候恶劣，究竟还能期待发现什么？或许只有莽兽冰川和零星的植物。然而，令人惊讶的是，在这些险恶的山顶之上，竟隐藏着19个古老的山地村落。之前，我们一直认为古人类更倾向于选择低地居住，毕竟低地地区有丰富的食物资源和相对舒适的气候。然而，汾河山脉的这些高地村落的历史可以追溯到2700年前，甚至有的村落可能已有4000年的历史。在一处被称为高地村落的地方，考古学家发现了超过60座古老的木屋，整个村落占地超过10万平方米。在这些高山遗址中，考古学家们还发现了大量日常生活的遗物，除了石制磨盘、缝纫工具和猎捕用的箭头，还有用来制作陶器的泥土碎片和用于身体装饰的颜料。这些发现表明，这些山民不仅擅长打猎，还能加工食物、制作衣物，并且他们并非在极端环境中被迫求生，而是有计划、有组织的在这里建立了完整的社会生活。然而，一个令人困惑的问题是，为什么这些古人类会选择在如此高海拔的地方居住？这个问题至今仍未得到明确答案。不过，大部分学者推测，气候变化可能导致低地资源短缺，迫使古人类向高处迁移。在高海拔地区，夏季的条件相对温和，猎物充足，反而为他们提供了丰富的食物来源。此外，高山环境的安全系数更高，可以有效避免敌人的侵袭和与其他部落的冲突。总而言之，古人类的智慧和适应力或许远超我们想象。在冰天雪地的高山之中，他们依然找到了繁衍和生活的平衡。这些古老村落的发现不仅扩展了我们对人类历史的理解，也让我们意识到，或许还有更多的故事等待被揭开，更多的可能性在历史的尘埃中沉睡。第2名，最高坟场。在珠穆朗玛峰这座世界最高的山峰上，风雪终年不止，冰川亘古存在。这里不仅是攀登者的终极挑战，更是一座寒冷肃穆的最高坟场。自1953年人类首次登顶以来，已超过300名登山者在试图征服珠峰的过程中，永远停留在了高空。他们的身体如同刻在山脊上的沉默标志，成为后人的警示和彩色路标。在众多的彩色路标中，最著名的莫过于绿靴子。1996年，这位印度登山者在距离峰顶不到100米处失去生命。身穿红色登山服和绿色靴子的他，成为了珠峰上一处悲壮的地标。每年，无数登山者经过他身边，有的甚至会在这里短暂停留，调整状态，继续向顶峰进发。时间并未抹去他的痕迹，反而让他成为珠峰不可忽视的存在。1979年，珠峰迎来了第一位女性遇难者，她穿着牛仔裤，至今仍遗留在死亡地带。在成功登顶后，她在返回途中因疲惫在风暴中迷失方向，最终倒在距离营地仅100米的地方。风雪虽然带走了她的生命，剥离了她的皮肤和毛发，但那条牛仔裤却成为了时光永恒的见证者。在海拔8000米以上的死亡地带，氧气含量仅有平地的1/3，低温和风雪使得每一个动作都变得艰难无比。由于极度缺氧，
人的智力水平会降到如同6岁小孩一般，判断力下降，行为迟钝。很多人在死亡来临前，甚至会在积雪中选择安静的休息。然而，他们再也无法站起。这种让人难以分辨生死的界限，正是珠峰上最恐怖的现实之一。尽管彩色路标在珠峰比比皆是，但想要将它们搬下山，获得永远的安宁，几乎是不可能的任务。冻在冰雪中的这些身体，重量可达150公斤，而要将它们从山顶带回低处，需要6至8名经验丰富的登山向导与背夫冒着生命危险协同作业。2017年，为了运送3名印度登山者下山，便花费了整整$92,000。近年来，随着气候变化，越来越多的彩色路标从冰雪中露出，时刻提醒着后来的攀登者，山的巍峨不仅象征着自然的壮美，还昭示着生命的代价。那些在追求极限中倒下的人们，用他们的生命书写了人类勇敢与悲剧的双重篇章。第1名，帕托姆斯基火山口。帕托姆斯基火山口是西伯利亚茫茫森林中的一座神秘而充满传奇色彩的地质奇观。这座奇特的石锥结构，如同大自然的一枚印章，深深印在了地球的表面。然而，究竟是谁刻下了这道印记？是来自天外的陨石，还是地下喷发的火山？它的起源至今依然笼罩在迷雾之中。位于俄罗斯伊尔库茨克地区偏远地带的帕托姆斯基火山口，距离市区约360公里。它的外形像是古代祭祀用的祭坛，底部宽阔，直径达160米，高度约40米，顶部形成一个环形的圆冠。在火山口的中央，还有一个12米高的小土丘，宛如大地的脉搏在这里静静跳动。整个火山口的体积在23万到25万立方米之间，总重量估计达到惊人的100万吨，堪称自然界的稀世珍品。关于这座火山口的形成原因，至今仍是一个未解之谜。科学家们提出了多种理论，最早的猜测与天外陨石有关，毕竟它独特的形态与一些已知的陨石撞击坑颇为相似，甚至有学者联想到著名的通古斯大爆炸，猜测帕托姆斯基火山口可能是通古斯陨石的碎片所致。然而，随着研究的深入，无论是火山口的地质特征、天气化的角砾岩，还是火山锥的直径与高度比例，都与陨石撞击的假说不符。相反，这些证据支持了火山起源的理论，表明火山口是由于深层流体如二氧化碳和水，以及气体如一氧化碳和氢气的快速喷发所致。除了科学家，帕托姆斯基火山口还吸引了大量的探险者，尤其对摄影师而言，这里就像是一个自然界的舞台。火山口四周的景色原始而壮美，阳光洒在石壁上，形成绚丽的光影，因此这里也是捕捉地球地质演变痕迹的最佳地点之一。总的来说，帕托姆斯基火山口不仅是地质学上的一个谜团，更是自然界的一件艺术品。随着研究的不断深入，我们可能会发现更多关于它的线索，但在那之前，它将继续以其谜样的姿态，静静守护着那片荒无人烟的森林，保持与世隔绝的宁静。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哪个让你印象最深刻呢？欢迎在下面的评论区里告诉我们。如果您喜欢这期视频，记得帮院长点个赞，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